国内的流感疫情目前处于高峰期，春节期间呢，流感的患者在大年初二攀上了高峰，就诊人数突破了万人大关，而部分的病例呢，并发了重症死亡。流感季节累计的死亡人数已经达到了55人。疾管署表示，春节假期新增了65起流感并发重症病例，其中9例死亡，而大年初二的就诊人数也攀上了近3年来的新高纪录。疾管署预估3月中下旬可望脱离流感高峰期，不过仍然提醒民众要加强防疫。